我起来！你给我起来！你发什么神经病？大晚上不睡觉，干嘛呀？能不能不打鼾了？你还让不让我睡了？神经病！你打吧，我今天晚上不睡了，我就坐着看你打，你打。终于吃了食物了。感谢大家观看这样一条有味道的片子，更多精彩请关注百笑工厂。